今天继续给大家讲解谐音木淡画之技法构图篇。上一课我们讲了这幅画笔，一个大花，一个小花，一个没开的花，再加上枝干我们这，下面我们开始把它垫上它的花蕊我们开始垫花蕊，先垫住它的，先挑出它的花蕊的颜色花蕊分为雄蕊和雌蕊雄蕊我们用藤花百分挑出几颗雌蕊我们用三青或者用太青蜡备份挑出十青或三青的颜色就可以了我们中间垫一下子，垫到是中心部位我们衬有颜色也可以吧，这个枝干上的垫，中间垫个三青颜色，这样更增加了画面的装饰性和趣味性下来我们开始画它的雄蕊我们画的时候走一组小浪花跳出蕊丝的颜色看黄色加上白色就很亮好我们开始画它的蕊丝要用垫法谐音画我们的中国画就是垫线面垫的要有参差不齐参差错落好这就可以了这边我们也垫一下子花大了多垫点花小了小垫的少垫的好这也可以了这花骨朵垫也行不垫也行好这可以了这是我们下面我们开始画它的叶子叶子我们先挑出绿色看用太青蜡和藤花挑出绿色也可以用花瓶挑出绿色盘子里面来滴滴墨这样再下行了开始画它的叶子一看二让我教你那个三杯一组的叶子方法开始给它添加叶子你可以趁这个时候我们可以把它的叶茎勾上也行看很概括的把它勾上叶茎
集体化也是啊。莫被暴攒的啊，攒慢，刮取多余的水分再攒点浓膜。看，留个空白的地方啊。哎，又留了一个空白的地方。哎，有空白的地方很重要啊，一是透气，二是我们稍微添加一点啊小叶根，这就行了啊。我们继续调颜色啊，这边哎这也行啊，你看我的叶子这不是中间都有留的空白啊，要注意叶子的疏密啊，疏密性啊。哎，有些不合理的地方，我们它消灭一下。好，这样老叶子，你看，碧绿的叶子已经基本画出来了。啊，我们啊，别吸一下。我们画一些，哎，颜色变了啊！哎，这是一些刚刚发出的嫩叶子啊，它带点红。这边我们可以，这时候有点气，看。哎，我们加一杯，哎，它突出一点，它不提了。这才我们添一杯，啊，这样，叶子增加了层次啊，也增加了变化。这才我们也可以添加一两片。这样大家看这一幅画的叶子基本就添加完毕了啊，这可以了。下面我们开始勾它的叶筋啊，就让它沾点浓墨，被干一些，我们开始勾它的这个叶筋老爷啊。你像这个我们可以这样勾个柱筋就行了啊，我们很简练很概括的来勾一下。好，这就妥了啊，主要是拿浓眉把这个叶片给它破一破。好，这就行了啊，写一画嘛，主要是要鉴别，落得鉴别很啊。哎，这可以了。有的同学勾的很认真啊，哎呀，不行，老认真去勾它，太过于呆板。好，这就可以了。有些地方补到不理想，我们可以再补充一下。好，
真是幸了啊。下面我们挑一滴红色，盐紫薯红都可以啊，或者刚发出来的嫩叶，哎，盖过的狗一样。哎，这都可以了啊，这边嫩叶我们也勾一下，这不勾也可以。好，这样我们叶子已经都勾过了啊，下面我们开始。我这在杆上垫一些。哎，就那样都行了啊。地下紫杆它地上也有，我们也垫一下子。哎，意思意思就行了啊。好，这次这幅画基本我们就完成了。好，下面我们把这幅画贴上款，这幅画的基本完成了。好，亲爱的朋友们，今天这堂课就到此结束了。欢迎大家多学多练多多益善，在画画的时候同时也要练练毛笔字啊，练练书法，练练楷书，练练草书，这样一书如画都能画出牡丹画的韵味。好，谢谢大家，再见。